兄弟们，用3D 打印的样板间换小房子住啊！我靠，牛逼！咱们都是成年人，别开玩笑了。先生你好，Hello。来看房。对，是的。请坐。先生，您是第一次购房还是买改善型的住房？改善。哦，那我们现在主力户型是92平米。哦，合适，因为我现在住那套3000多平米的公寓，它主要外卖员敲门我总是听不见，所以想改善一下。Hello， 蓝牙掉了吗？这是？没有。哦，不好意思，那我们有样板间吗？能看一下吗？有，这是我们92平米3客厅超大的户型。我能拍照吗？当然可以。好。这是宝宝房。哦，改成书房了。哇，你们这个阳台好大哦。这是我们新一代产品双阳台设计。哦。刘总，您车是停在地下车库吗？我让保安给你开门。没有，地上自行车位。哎，我共享单车呢。你好，今天是过来订房吗？对，是的，那个找一下你们经理。不用找我们经理，我都能做主啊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好，那这给你。哇，这我们样板间一模一样，做的好细节，好精致。刘总，这你做的吗？对，是的，拿这个换你们房子。换房子？对。走，带你找我们领导。不用找我们经理，我都能做主啊。拿这个换房子吗？你没事吧？那个行吗，经理？咱们都是成年人，别开玩笑了。不过你这个户型做的还是蛮逼真的，还能多做几个吗？这个可以啊，当然可以啊。我觉得这可以放在案场去做展示。我操！哦，好，你等我一下。小田，你把我给你发的文件打印送上来。经理，你要的可以。您看看。我再给你一个惊喜，我们项目现在有全民推荐的活动，成功推荐可以奖励4万元现金。4万？对，4万。我操！但是如果你今天购买这个92平米的户型的话，我立减4万给你。但是我几百万的房子我也买不起啊。几百万要不了，我们这个92平米户型只需要90万。现在90万在合肥都能买到92平米的精装房了吗？我们这儿还有50中心学区呢。那我感觉真的太值了。对啊，差一点我就付定金了。50到2万5。国企就是大方啊，兄弟们！高端精装优质学区，买房就选通和新城同辉啊。